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！本来预计计划呢，今天是带大家去吃一次日本的章鱼小丸子和关东煮，以及大阪烧。但是昨天晚上回家的路上，突然发现一家面店，就是前面这个山田制面所。进去吃了一下，发现味道还是可以哦。所以说呢，今天中午再来吃一次，顺便给大家看一看怎么样。它的主打呢，依旧是日式蘸面，还有它的特色油拌面。价格大概在900日元到1000多日元之间，也就45块钱到70块钱左右吧，属于日本拉面正常价格，比肉贵真的挺正常的，我都习惯了。今天要吃的就是这个浓厚鱼介猪背子蘸面，990日元。其他的菜单大家可以暂停自己看一看。老规矩，先来口冰水，它这个冰水里面还放了几片柠檬，哟，搞得不错哟。调料嘛，其实也就几种，他们特制的辣椒粉。这个辣椒粉还是有点辣味哦，点名表扬。然后这个叫七味的辣椒粉，那就是真的一点味就没有。这个呢就是盐，不过它的面一般比较咸，所以说用不着放这个盐。还有就是黑胡椒，拉面店里面为什么会有黑胡椒？然后就是白醋，甚至还有几门语言教你怎么吃面，让你端上来之后直接嗦一口，尝一尝面本身的味道，然后再蘸着面汤吃一口。最后呢，再要一点热水，把面汤稀释一下，然后品尝面汤的味道。我也是来日本之后才发现，原来吃面也能这么啰嗦。等了快有10分钟，我的面终于上来了。面呢，可以选择白面或者这个棕色的荞麦面，是不是看着挺舒服的呢？然后这就是它的浓汤。不得不说，日本的吃的卖相是真的可以。这个粉末就是鱼粉，给汤加鲜味的。然后白花花的呢，就是猪背上的脂肪。我最开始看到这个脂肪也有点感觉很奇怪，但是吃了一口才发现是真的没有一丁点腥味，只有满满的猪油香。里面还有几坨泡笋，它明明可以直接抢我的钱，但还贴心的象征性的给我放了几坨肉，我真的是谢谢它。这个汤总体来看不是非常的浓稠，但是能明显的感觉出来它的汤上面漂浮了一层猪油。面嘛，还是要来点油才好吃，对不对？我是比较重口味的，就比较好这一口。豚骨和猪油的香味直接在嘴里面散都散不去，这就是口有余香的感觉吗？它的面可以免费选择小份、中份、大份。你是跟我开玩笑？我钱都给了，能免费选为什么选小份？所以说来了份大份的，依旧是非常有弹性的荞麦面，它外面是软的，中间比较偏硬，非常有嚼劲。嘿嘿，开吃。这个把面浸泡在面汤里面的感觉是不是很爽呢？因为它的面汤里面放了很多东西，又是偏浓厚的，所以说面上面一下就被吸满了酱汁。而且这个面你可以选热的选冷的，建议大家选冷的，这样吃下去不会烫。哎呦，真好吃！就是在你充分享受这个面的嚼劲的时候，还能边嚼边从那个面里面散发出猪油豚骨的香味，而且你丝毫不会觉得有一丝丝腻。来近距离看一下这个汤汁的感觉，是不是口水都流出来了啊？因为这种蘸面酱料的熬制一般都会用上几种鱼，而且它刚才又放了一勺鱼粉，所以说这个汤是真的鲜，完全把猪油的那种腻都中和掉了。这个味道真的是停都停不下来。我都吃了这么多了，还剩这么多，不得不说吃蘸面是真的划算。对了，有一点给大家说一下，因为这个汤料有点偏咸，口味比较清淡的朋友建议别蘸太多，蘸一半或者1/3就够了。但是像我一样重口味的朋友们，还是建议全部放进去，让面条充分吸收汤里面的鲜味和猪油，这样吃进去是真的爆爽。如果你还有点面汤，那就一定要让服务员给你点热水，稀释一下，好好尝一口面汤的感觉，才叫一本满足。这个汤叫瓦力 soup， 我会放在评论区，到时候大家需要的话，可以把这个日文拿给店员看就可以了。那么再次谢谢各位观众老爷们陪我吃饭，下次呢，我们去看看章鱼小丸子和大阪烧。如果中途不出现意外的话，嘿嘿，拜拜。